圣经诗篇第82篇，神站在有权力者的会中，在诸神中行审判，说：你们审判不秉公义，信恶人的情面要到几时呢？你们当为贫寒的人和孤儿伸冤，当为困苦和穷乏的人施行公义，当保护贫寒和穷乏的人，救他们脱离恶人的手。你们仍不知道，也不明白，在黑暗中走来走去，地的根基都摇动了。我曾说你们是神，都是至高者的儿子，然而你们要死，与世人一样，要扑倒，像王子中的一位。神啊，求你叫起来审判世界，因为你要得万邦为业。圣经读不完，愿上帝赐福祂自己的话语。